幻兽帕鲁买前必看。首先呢，这个游戏并不是精灵宝可梦啊，这个游戏你们可以看作是方舟加上了精灵宝可梦的 MOD， 再加上传送、堆叠、精灵球、野人工作等等优化 MOD， 就是玩起来的感觉很像方舟，但是比方舟人性化很多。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游戏的界面啊，可以看到这个物品栏，包括这个科技，就非常非常的方舟，就可以理解为一个萌系版的方舟。不过呢，游戏中我们是可以制作精灵球去捕捉各种各样的生物帕鲁，比如说野外这些东西，这些帕鲁捕捉回家之后呢，可以在家自行打工，看到没有，这边比如说发电的，什么浇水的、耕种的、生火的、搬运的、采伐那边矿工等等。然后呢，这个游戏联机模式方面和方舟一样，可以进官方的服务器32人服，也可以呢和小伙伴自行联机，最多4人。比如说我现在这个主机是吧，我可以通过给你们发送邀请码让你们进来一起联机，最多呢是4个人，但是通过一些 bug 可以额外多挤出1-2个人，所以整体来说这个个人的联机方式是比较考究我们自己的电脑的。服务器的话无所谓，32人服务器，但是现在游戏还没有开服，具体什么样我还不太清楚。然后呢，就是这个游戏虽说很像方舟，但是它多了很多不同的帕鲁。方舟当中的龙呢，实际上除了打怪和圈养生蛋之外没有太多的作用，但是游戏当中的帕鲁作用非常大。这边可以看到，比如说每个帕鲁都是有自己的属性的，比如我看一下这个37的精灵龙，这个伙伴技能呢有一些装上安具可以成骑，有一些呢可以装武器，比如打 AK 的猴子是吧，打火箭筒的老虎等等，比如我这个什么熊猫胖子就可以用火箭筒，这实际上就是它的装备了，非常非常的爽。还有就是队伍当中帕鲁除过本身的伙伴技能之外呢，它还拥有3个主动技能，随着等级提升，强力的技能会覆盖之前弱小的技能，而且可以通过技能果实去学习各式各样的技能，这是主动。被动方面就比较随机了，就是你捕捉的帕罗呢每个都不太一样，比如我这个随机到了什么结石大师和神速三星，当然是好的对吧，积极思维是减散值，然后还有一些比较差的，比如说吃的多或者攻击力减少等等，这些就比较随机，所以可能需要去刷一些这个被动技能比较好的帕罗进行自己的培养。然后右侧这里呢，除过这个帕罗的攻击属性之外呢，还有一个工作属性，分为什么生火、播种、手工作业等等，比如我这个精灵龙就比较适合伐木，有一些帕鲁呢是适合战斗的，比如我现在带这几个适合战斗，有一些呢可能比较适合工作，就是工作的帕鲁这边一定是工作适应性比较多，你像这个熊猫什么手工2、伐木2、搬运3、发电2，就是它拥有4个工作技能，就比较适合放在家里打工。当然还有一些，你看家里有好多打工的，就这个工作技能越多，哎，越适合当黑奴来打工。好的，帕鲁属性就是这样。我们再看一下人物属性，人物呢，有可以同时装备4把武器，还有4个装备，比如头部和身体的护具，还有一个护盾，这个护盾呢是可以自行回复的，以及滑翔伞，就是类似塞尔达从空中滑翔，还有一些装饰是通过打怪来获得，比如说增加防御力啊，增加耐热效果等等。这个游戏当中我到现在为止啊，没有发现特别有效的自动回血的手段，就是你的血量呢被敌人打掉之后呢很难回起来，所以呢比较依靠这个护盾，这个护盾呢是脱战之后会很快恢复，所以这个护盾量一旦被打掉之后，你掉血之后呢没有任何药品可以恢复，好像据说有一些帕鲁有一些技能可以回血，但整体来说这个血量恢复是比较麻烦的事情，所以开荒建议大家点击血量，就把血量加多一些，毕竟战斗可以靠小精灵来打嘛，但是自己如果死的话那就游戏结束了。然后就是这个游戏的地图，这个游戏的地图非常的大，初期来说我以为只有这么小一点，但实际上看到没有，屏幕当中黑色的区域都是可以可供探索的区域，真的是特别特别大。我现在游戏时长是30小时左右，基本上把新手区已经全部探索完成。高等区域这边有火山，然后北边的冰山，以及右上角的沙漠地带，这几个区域等级比较高，当然存在的以外 boss 等级也很高。这个游戏比方舟优化好的一点就是说，它在地图上有很多很多的传送神石，你如果死掉的话可以通过这些传送石直接抵达各种各样的区域，所以虽然地图很大，但是方便是非常方便，比如我要去火山我可以直接传送到火山门口。
然后地图上可以看到这些地方有很多打对号的区域，就是野外的野外 BOSS。 这个野外 BOSS 有点类似于宝可梦阿尔宙斯，就是它的体型非常大，属性方面比普通的帕鲁要强一些。然后你一旦和它战斗之后呢，可以击败它，击败它可以获得古代的点数，这个点数呢可以科技的右侧可以看到可以加很多东西，比如说帕鲁蛋的孵化器、自动喂食的饲料袋等等，还是非常非常重要的。所以遇到野外 BOSS 的话，肯定第一时间要么先打掉，要么把它捉掉。这个野外 BOSS 呢，首次讨伐可以获得大量的经验值、科技点以及部分的贵重材料，都是很重要的。然后它刷新时长是一小时，就是说把它打死或者捉到之后呢，一小时之后它又会刷新。所以这边建议大家找一只比较自己比较喜欢的，可以无限去刷，然后刷它的被动，之后再通过融合的方式可以融一只极品的精灵出来。给大家看一下这个融合吧，融合就是加这个东西，这个长得像一个大罐子的东西。这个玩意儿呢，我们打开可以看到叫做浓缩选项。比如说我想融这只小羊，对吧，我可以放另外四只小羊进去，比如说一只，对吧，拿一只极品的放在这里，然后去融一些垃圾的小羊。这样融合好之后呢，可以看到它的血量、攻击、防御就全部会提升，包括它的被动技能。所以整体来说，帕鲁最高可以融到四星甚至五星以上。这边就建议大家前期尽量多捉帕鲁，等到后期找到一只极品之后呢，可以把它全部融了。还有就是为什么让大家多捉帕鲁呢？游戏当中这个游戏升级打怪升级是非常慢的，包括制作采伐经验值都很少，升级最快的速度是尽快多捕捉帕鲁，就每种帕鲁的前十只都会给海量的经验值。也就是说你遇到某种帕鲁，你最好每只都捉十只以上，这样的话可以让你升级非常的快。而且这个等级经验值呢是跟随等级提升的，比如说你五级捉一只小羊有50经验值，然后你30级捉一只小羊有5000经验值，没错。所以升级方面还是尽量多捉帕鲁，至于其他制作战斗方面，虽然有一点经验值，但是经验值数量真的很少。好，前期说了这么多，我们再说一下游戏的后期吧。等级到达35级以上就步入了电气时代，电气时代之后呢就缺一些基本的材料，因为升级需要电嘛，需要碳钢纤维，需要各种各样的聚合物，所以初期的这些矿石啊、木材、石头就用不上了。这些聚合物等等大家如果找不到的话，比如说我要做碳纤维需要石碳，石碳就可以去火山区域，游戏的火山区域或者沙漠区域那种黑色的石头可以获得。然后水晶的话，我觉得应该是在雪山，我现在暂时没有找到，但是应该是在雪山。就是这些高等材料呢，35级之后就需要去探索高等的区域了。然后等你的等级变高之后呢，你的最终目标是挑战游戏当中的高塔，比如这种什么盗宝团的高塔，然后各种各样人类高塔。这个高塔当中呢，实际上也是帕姆的训练师和你一样，但是带的是 BOSS， 实力非常强劲。比如说初始区的雷恩高塔，以及这些冰原的什么帕鲁保护集团的高塔等等，有一些比较强烈的 BOSS 需要挑战。整体来说 BOSS 的实力还是很强的，尽量带足够的帕鲁啊。好吧，以上这些就是我大概玩游戏30小时的经验吧。后续应该也会给大家做一下游戏当中比较推荐的一些帕鲁，比如说现在这个版本非常变态的呲水蛇，这个蛇呢可以无限攻击，包括这种对吧，前期就可以获得的非常强烈的大熊猫，用火箭筒等等，伤害非常的高等等。我近期呢也是开了一下这个游戏的流程实况坑，有兴趣同学可以看一下我之前的视频，对吧，每天都有更新，整体来说感觉这个游戏还是非常有意思的。好吧，那就这么多吧。那行，那今天由小峰带给大家的幻兽帕鲁的新手指引实况呢就在这结束了，那我们就是下期再会喽。大家拜拜。